妈的，黄一芳黄代表哈、哦，欢迎欢迎。还有我们的田，还有我们吴万子的孙女。福在八节有情，富贵平安。再来求各地观光客一路平安，身体健康。来，全体拜一拜，国泰民安，风调雨顺。再拜，事事顺心如意。三拜，大家平安大赚钱，礼成。八过米糕糖啊，点心来红花，张理事长。花季自4月15号至4月30号，今天开始起跑了哈，欢迎各位有空来福田社区同花园区走一走，哦，这边的生态很好。福田社区的同花跟别的社区不一样的是，福田的社区有分3个层，哦，第一个层是山谷步道，哦啊，你从山谷往上看是一片的桐花，很美丽。来，你如果想要再靠近一点的桐花，你就走半山腰。半山腰的桐花你可以摸得到、看得到。啊，如果你要看到全景，可以往上走。我们有一个观赏平台，观赏平台那边有一大片的桐花，它刚好接近你的身体，你可以跟它一起结合照拍照。所以福田社区这边欢迎大家来走一走，这边生态也做得很好，也有光蜡树、独角仙、敲行手，哦，你来这不妨走一走，你就知道福田的空气这边很新鲜。尤其你要来社区这边，有设计的200多个停车格都免费，哦啊，如果比较远，我们有接驳车帮你们接驳，啊，你如果要坐公车，可以从火车站坐到这边来，哦，直接带到这边来，回去我们会帮你带回去，所以都全部免费，欢迎大家当莅临来参访福田社区的同学。